咱们有这圆管子、圆钢管。圆钢管没有了。哦，这板子别搁这乱扔，换好就行了。来，在乎啊！啊！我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，犹如尼罗河底，经过几道闪电，看到一堆光圈。这玩意儿都不来，就说这边努力，我今年不抢劫，得好找人搭理搭理的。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行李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老表，这草现在咱弄一下，我摘的好好的，好啊，你知道了，干干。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怎记得我？然后就我干一下了，你不让我做好喝吗？干啥嘞？这不是我找人弄的吗？你这是瞎指挥。我不指挥不指挥，不能来么这，得要吃完呢。这老表又饿了。今天咱给他做一个青椒肉丝，先给他片成片儿，再给它切成丝儿。青椒给它切成丝儿，那咱再给它做个凉拌金针菇，把它给它去烂一点，用手这样的划一下，这样再给它沥两下，就往那儿把那个用手给它撕开，水开给它放点冰油，把这个金针菇给它火腿摊一下，水开，咱把金针菇给它捞出来，控一下水，给它拔凉，给它放点葱丝、姜丝、小米辣、蒜末，给它用热油给它激化一下，放点盐、生抽、白糖、味精、陈醋、香油，给它拌均匀。凉拌金针菇，凉拌个辣皮儿，这葱姜蒜，咱给它用热油给它激化一下，放点盐、味精、白糖、生抽、陈醋，放点奶奶，咱给它拌匀，拌入味儿。凉拌大辣皮儿也叫东北辣皮儿，把肉丝倒过来给它炒散，炒散以后把葱姜给它煸炒出香味儿，再把青红椒给它倒里边，翻炒两下，把盐、味精、鸡精、胡椒给它放过来，再翻炒两下，再放一点点生抽，给它上一下色，青椒肉丝一炒好，青椒肉丝，咱给它煎个糊子坨，先把糊子切成片儿，再给它切成细丝儿。放点盐、味精，给它搅散。搅散鸡蛋，给它放这个糊子丝儿里边，给它放入面粉，给它拌均匀。平底锅给它刷点油。给它摊平，给它
他换一下锅。煎好的火腿肚给它倒在案板上，咱给它用刀切一下，切成芽。煎的火腿肚，你看这漂亮不漂亮？你看，火腿肚，简简单单几个菜。我饿了表，我饿坏了。刚做好你就来了，我饿的听不懂了。又吃了。好的，包子。我是陈秀慧。我不会，我一天了，我干一天活都吃的挺饭。你吃的都不错了。你哪有这样子呢？你哪是干活了？你光玩儿呢？你看我干的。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，可我怎么告知你，注定是一场相遇。我你记得这里是别墅。